从前，一个精灵住着一只青蛙。有一天，青蛙在井边碰到了一只从海来的大海龟。青蛙就对海龟说：“你看，我这在这里多快乐，高兴的时候就在井边玩，累的时候就在井里睡觉。看看那些小鱼小虾，些也比不上我。我是这儿的主人，在这个井里舒服极了。”海龟听了青蛙的话，很想进出看看，可是才把就叫声井里，右脚就已经搬坐了。他推出水，惊问青蛙说：“你见过大海吗？”青蛙说：“我没有看过大海，不过我这儿一定比大海的舒服。”海龟笑了笑。